大家好，我是文昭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字啊，念高。先看一下怎么写这个字啊，点、横、竖、横、折、横、竖、横、折、勾、竖、横、折、横。高有很多词语，比如说高兴、高中。高兴 means happy， 比如我真高兴呀。高中 means high school， 例如他的儿子在上高中。学会了吗？关注 Uniforce 学习更多中文知识。